果你有20万的存款，想过上躺平生活，而且还想买套海景房，在家吹海风，别人都会告诉你，你这是在痴心妄想。但是在我这儿，还真的能给你规划出一条合理的线路。在网上呢，有非常多的视频会告诉你，在乳山这个地方是可以实现万元买房的。但是呢，今年我去到乳山，发现几万块钱是可以实现万元买海景房，就是这样的看海效果。乳山呢是没有机场的，所以你们来这里有几种方式。第一种呢就是坐飞机到烟台，再坐车来到乳山；第二种呢就是直接坐高铁来到乳山。第三种就是开车，我这一次选择出行的方式就是开车，因为在这个地方你有一台车，交通什么的还是方便了不少。如果你们不买房，但是租房，那价格就更划算了，一年的租金基本上就是在2000到3000块钱左右。但是我建议你们要租一个能够集中供暖的小区，这样的话冬天的室内还是比较舒服的。当然这边也是有别墅区的啊，这边的别墅呢跟海洋的别墅其实价格差不多，一年的租金呢一般是在1万块钱到2万块钱左右。住的地方咱解决了，吃怎么办呢？乳山的海岸线比较长，配套设施大概都集中在了大拇指广场附近，这个时候就体现出有车的重要性了。没有车也不用担心，买个电动车在这儿骑一骑也是足够用了。如果你想吃更新鲜的瓜果蔬菜，我的推荐还是去赶集，都是附近的村民家里的一些水果蔬菜拿到集市上去贩卖，价格很便宜。我在乳山曾经很严谨的计算过啊，我一天连上房租带上吃喝50块钱就足够了。现在这边的年轻人来到这里躺平的特别多，你在这里时间混久了的话，我相信也能混出一个自己的小群体，一个人肯定不孤单。时间长了做自媒体啊什么的，没准还能在这儿发上一笔小财。